八卦，六十四，转掌，啊，它主要以转拳为主。济急是武术的灵魂，它以左旋右转为主，但它有它的理论，它的这装功，啊，它是星装，船子步。这食指梢跟眼眉起，啊，右手左手食指梢，啊，在肘部，八卦是横进，啊，它旋转它，它为啥旋转？旋转就是避正打斜，啊，不停的运转，啊，不停的运转，趟地步，啊，就趟地步。这手带圆心，舌顶收颗竖向。气沉丹田啊，要俯视呼吸，气沉丹田，虚灵顶劲，它要领是跟形意八卦太极是三家是合一的啊。虽然它练各有所异，其用大同小异。不管出什么哪个招法，一定要手眼身法步啊，它要合一。船长啊，眼要去，要对准敌人。这个六十四掌，它一共是八路，这六四掌就是八卦里的核心，没有它啊，变化都费劲。因为啥？它这属于抛砖引玉啊，让我们认识认识。这六四掌它不在市面上穿，老师们都保守啊，还挺神秘。其实这个并不神秘，要让我们认识它，它只不过是一个路子。我把第一路八个掌介绍一下。第一，前船掌，一搭手提起前船，它就是左右事儿啊，就左右事儿。一，哎，提起顶当啊，这手满着它，第一掌啊提起，第二掌摸掌往。重心这么一传啊，左右啊，这手也是一眼肘一传啊，这是摸掌打的手。第三掌上传啊，他这一反身上传转身反叉掌啊，左右事儿，左右重心到后边啊，四六步圆当抱胯，眼肘往上传，后手护住胸反叉，哎，第四掌万打创七，靠身掌啊，这一踏往上一传，往上看，这手护住啊，护住肋，这来手的雕啊，是万啊，连万打带创七，积极独立，一片一击，左右事儿啊，左右事儿往上传，虚实要分明，往上看螺旋，这护住软肋，麻他肩，万打起创，骗他啊，挥手一骗他，起身。第五掌进步前穿反臂掌，前穿反打啊，反打，这时候要撑住力，这时候要打上劲啊，是肘也行，是掌也行，反打拉上力，左右事儿穿买他手，就压他的手，这一直往前一穿，一个棒棒跟穿上啊，要坐着胯，虚灵抵近，扣步啊，要扣步反打啊，这手护住前厅，打他后背啊，俯视呼吸放松。第六掌侧身拧腕水市场，他这一接他手以后，从腕部上一穿啊，一穿一个棒棒跟，左右事儿
一吊弯儿。我说穿，为啥对方拿着以后这吊弯儿，这后手，从这个穿窜。第七掌要的入林掌，啊，要的入林掌，这把这腿抬下来，这手护着天庭，啊，要的穿林掌，翻，走活步，再拔过来绕圈儿，反劈，啊，反劈，穿林掌，啊，一左一右。走出要的入林这劲儿了，反劈，第八掌上穿转身撩阴掌，啊，接他手阴阳掌扣步反打，啊，重心要虚实分明，四六步鸳鸯抱胯，缩肩坐胯打他，往上穿虚实要分明，右脚要虚往上看，你要骂他尖，啊，撩阴，啊，撩阴，一左一右，反打，上穿，啊，撩阴，啊，要承抱，裹承，上虚下实，心灵顶劲。第二路八个掌，第一掌眼靠前穿背后劈，啊，背后劈，转的时候这手有点圆心，一扣步眼靠它，眼碰靠，啊，眼靠前穿，啊，要棒棒跟，一扣步，啊，翻身劈，一左一右，没这边没走完，啊，眼靠，抻穿，啊，一扣步，背后劈，第二掌蹲身，接腿，向前穿，也翻身劈。他这个转的时候啊，要绕对方，接腿，对方来腿以后，蹲身接腿，就是这穿他，啊，又穿他，啊，两穿都行，背后一劈，啊，第三掌前穿，啊，三七脚，往这圆心。往烟心穿，啊，一左一右，绕他，扣他，三穿，啊，踢腿，总往他烟心这穿。第四掌，前穿侧打，转腰后劈，接他手，啊，一穿。左右，啊，左右，往上一穿，啊，一劈，左右，啊，左右式，蹲式，错腿，单切掌，哎，削他，哎，一左一右，蹲的时候，后手往这儿错。往这儿搓，啊，这儿削，啊，踢腿往上削他，哎，削他。第六掌，闪步绕身，腰身往这进，啊，左右闪步，啊，这一闪步，你晃他，啊，腰身往这进，闪身，啊，闪身撤步。谢肩劈，嗯，闪身射箭，师傅，谢。
天天劈，一左右，一左一右，劈，闪神。小龙拿翻身，你落步的时候，啊，踩着它，往这儿，扣步，要拧，啊，左右，啊，左右式，马步，蓄力挺进，啊，俯身呼吸，拧腕儿，啊，拧腕儿，左右，啊，背它。第三路，火腕摆手向前穿，啊，这一穿，叼他腕儿，就是往圆心，一叼他腕儿，一穿，啊，左右事儿，一穿啊，还可以踢他。闪式扣步，背后劈，他就是这个后脚一摆，一扣步的时候，往圆心劈，啊，左右事儿，一扣。一摆一扣，啊，一螺旋，啊，我圆心劈，啊，滚子，啊，楼头劈。第三，转身，侧步，往上撞，主要是这个，是腕子打的，穿，啊，骗他，啊，主要是骗他。往上一穿，麻他肩，啊，使腕部一打他，啊，腕部一打，就是劈他，啊，半步跟劈他。第四，反臂，啊，反臂，踏胯，带撩阴，带撩阴，旋他，啊，左右是。反臂的时候，绕的时候，旋转的时候，画个弧，啊，画弧，踏着胯，啊，又蓄力挺进，就是往上一传的时候，啊，带撩阴，啊，带一撩阴。第五，转身，吊腰，外挣，传臂，啊，站腰。左右事儿，这一落左右，这一传的时候，啊，一传的时候，啊，转身，啊，转身，这手，这护着正中，后手往后背，为啥背呢？他拿着腕了，又往一挣，一挣的时候，穿臂，啊，后手有累着一穿他，啊，往腰穿，就是斩腰。第六。西身沉腕，向前进，啊，向前进，左右事儿，西身啊，他得往下西身，坐胯，啊，接着手，踏，啊，往前进。第七，前穿，后赶，背后劈，啊，盯着他。往后劈，啊，左右，接他手，穿他，追他，啊，前追后赶，嗯，踏着他，背后劈，啊，劈他要有力。第八，进步先穿，反应掌，逗他，往前逗。左右，进步先穿，穿仨穿，绕他穿，翻他。第四路八个式子，第一。前穿，劈腕，啊，这个搓他，这个搭他手以后，圆心灵，这个掌要从
肘部这儿这儿穿，头手踢腕，主要搓脚啊，拿脚搓他腕，一左一右，啊，这一截，嘿，一踢。第二，蹲式，搓脚，向前踹，一、二，撩阴，往后劈。他这个的主要是啥呀？像打手的原型，打手的穿的时候，也从这个肘部这穿，连穿，连穿带劈他。蹲步搓啊，一、二，要用使虎口撩他阴。往后劈他。第三掌，探掌，啊，探掌，横踹，啊，这横踹，啊，连着腿。他主要是，啊，来手的时候，这一压他，一接的时候，这踩着他，踩，嗯，连探，啊，再踹，啊，往里边来踹，啊，连着腿，一左一右，这手踩住。一、二，踹的时候，这个腿要时刻蹬着它，弹簧一下啊，蹬着它。第四掌，裸手，完转身踹软肋，捋着它，哎哎，踹软肋，裸住它，这手得圆心，裸它以后，带它这手，带它手，裸带踹软肋啊，嘿、哎，你还可以削它。一个劲儿，第五掌，进步前穿，向后踹，啊，嘿，他主要是搭他手的时候，一搭一搭，从底下穿出去，要穿出去，穿出去以后，假象，啊，先是跑了那个办事儿，一扣步，这两手从肋往后连插他，啊，再踹他，就手一劈，啊，这回再练这边的狮子。前穿，啊，搭他手，啊，穿，啊，他以为我跑了，哪知道我，哎，一穿，狗皮。第六掌，虽身几步，带扁踹，落步的时候，持着他，往圆心虚实分明，倒叉步，这护住，啊，哎，一踹他，一左一右，接他手，倒叉步。第七掌闪式，摸腿，啊，勾踢，骗他。绕他的时候，绕的时候，这脚是不是带他带他，摆步，啊，从脚底勾踢，啊，裸带，他这个一旋转的勾踢，骗他。一正一反，啊，一正一反，这边，这边勾踢，勾踢。第八掌，上穿下踢，啊，接他手，哎，探他，接他手以后，这手还是从这偷手，从肘部偷手，要抻肩坠肘，啊，蓄力拧劲，一穿的时候把腿先抬起来，抬起来，探他，啊，一左一右，松肩坠肘，含胸马背，啊，提纲挈领，你这么人力太大，一穿把腿抬起来，一探。第四路完毕。第五路八掌，第一掌普地龙，啊，普地龙往上一穿，紧紧独立扑腿，啊，要扑腿，啊，往后勾扑腿，上手往下带他，啊，往上一穿，一起，他主要是，啊，这一打手的时候，来手的时候啊，就是一反打，反打就往上穿，哎，抬这一腿，这腿一抬着往上穿，扑腿，啊，勾，啊，带他拽他，啊，就拽下来，又穿上去，就一踢腿的啊，左右事儿，啊，承住力，蓄力顶劲，俯视呼吸，头顶竖向。
一穿，哎，那太腿筋都给踢了，啊，都给踢了，现在扑，往下扑，往下扑，嗯，穿它，这手上来，我说拽它，一拽，又一穿，哎，提起绕圈儿。第二档弓步，单切掌啊，弓步单切掌，你绕它的时候，你后步一撑，这往上撑，兜溜进。一抖的，这打这整人修啊，一左一右，啊，一左一右，啊，他着这个撑上力，俩脚重心呢，虚实就分明了，略略这么一点，来切他，一抖领的，修他，松拳坠肘。第三掌捋腕，撑肋，哎，撑他，啊，赖手了，一叼，圆心，这一扣一叼，叼着他。从底下头撑撑打他肋，撑肋是两手也拉上力啊，一左一右靠不住，因为他绕着绕什么绕绕什么一绕他，这一掌一切着他，一裸着他，一个棒棒跟肋一穿啊，虚力领进，一炸上力撑啊，撑着力软肋给打坏了。第四掌迎面连环掌，绕他的时候二四拍他啊，来手啊，重心虚实分明，外脚的圈一扣，来手往下一带，提起啊，给有眼睛，一二三啊，我那脸上探他，后手要撑劲啊，一左一右顶住对方啊，跟他绕绕圈啊，一二三，我脸一探啊，有坐着胯撑抱着劲。第五前穿啊，后撞前穿他一扣，他后撞掌，他目的上来手了以后，这一搭的手以后还从底下穿，从肘这儿穿，一穿的时候啊，因为后面来低了，前脚一脚一脚后尾肘一扣，手往后一收，一撞啊，双撞掌啊，这没不一左一右啊，他这一左一右前穿，打他手，前穿，后手，后撞，啊，要撑上力。第六，叫进步，上冲踏擒掌，啊，踏他，啊，踏，绕他的时候，绕拳的时候，绕他的时候，来手了，啊，这一压一买，往上穿，螺旋，从肘这穿，穿上去，啊，穿上以后往上挑，一滚动。往心一踏，这滚动啊，一左一右来回绕他啊，先穿一下啊，他来手了一枪啊，这滚动螺旋我还踏进啊，丹田鼓荡命往后撑。第七掌摆步啊，扣腕说掌创啊，绕的时候绕他的时候啊，把我绕他的时候一百步的啊，一百扣他，这俩手一扣变虚步，往下坐着劲，头顶着劲啊，唰唰唰，一左一右，哎，撑着劲，裹抱着撑着。第八掌，捋腕，探掌，十肘创啊，十肘创，一绕他的时候。啊，背后来底绕的时候，你踏着他，啊，这后手上来跟脚一块去，哎，一步到位上去，一裸这手都探了，正经探了，就是十肘，一左一右，哎，你顶他，啊，一顶扎力啊，前心后心都可以啊，软肋。第六路，第一掌，凤凰漩涡，一打掌往前一穿，啊，重心也到后头，还到这个部位，啊，穿它，啊，穿它，绕它的时候，一搭手，一个棒棒跟从肘底下往前穿，往前穿它，啊，要松肩坠肘，
含胸马背，提上心里三天啊。哎，还在这炫他啊，旋转，哼，第二档，白鹤亮翅，后边这脚一虚，哎，亮翅，白鹤亮翅，削他，这手带他撤一，啊二啊，这回练这边一左一右，啊，绕他，往后绕他，往后一撤，一旋，很轻松的，啊，因为他是活步。第三掌，横蛇拦路，截住他。啊，这手一分，啊，一喝啊，给他一喝的。他因为啥？对方绕他的时候啊，这手还在底下投，上背也行。啊，一分的，啊，一穿，一分前后力，啊，又给他喝上啊，全心啊，半步跟又给他喝上他，啊，眼盯住他，啊，横蛇拦路拦住他，啊，这到这边来啊，一左一右。他是循环左旋右转，啊，一接他手，啊，一分，啊，一挑他，这手裸着他，那可以带着他，啊，又一喝的，啊，给他一喝的拦路，一喝的，啊，第四掌，这一裸手，就是扑往下扑，猛虎跟猛虎往下扑，拍他，一个拍个弹簧似的，啊，拍他，一左一右，接他手绕，绕他，把瓜就绕绕人啊，绕人。一来，对，往上一扑的，哎呦，牙和牙枪里一个和腾晃似的，拍击他。第五掌，金刚柔球一靠步，很轻松的，旋转练带脉，来手了还得裸带，啊，这还得插，旋转他啊，就旋着他，也是一左一右。啊，这一刁呢，这还插着可以，啊，可以小波，这脚要虚啊，都可以踹，啊，金刚，柔球，啊，要俯视呼吸，要很自然，轻轻松松的啊，旋转，啊，旋转它，啊，金刚柔球，立掌劈顶，啊，接他手，一穿，一穿，看，啊，搂头盖顶，往头顶，骗他，哇，往下。修他用掌立顶嘛，别玩打手啊，一接一接一穿他一穿，哼啊，修他一左一右一接一穿，啊，这手又撑着劲，两手又死撑劲，双脚合一。第七掌单掌贯耳，啊，一裸带打他手，啊，耳机啊，鸡腿带子转他一裸肉肉他啊，把瓜不是一裸，是啊，浑身的力要运到这个掌去，后手要踏着，要踩着它，啊，旋它，踩着，这人啊，一连搓再骗。第八掌，顺水推舟，啊，顺水啊，顾名思义啊，绕它绕一个，来手了，一顺着一进。你是推着啊，还是闯，绕他，哎，这啊，打他俩回去了，啊，立刻得给打坏了。第七路，第一掌啊，一共八掌，第一掌。绕拳，前穿后拜啊，前穿后拜，绕他啊，一接他手以后，你穿的时候，哎，前穿后拜，他以为有跑量，这还踏着他呢啊，就是旋转啊，前穿，啊，因为这一打手的时候，一穿啊，先穿他啊，重心要包圆，要回圆，蓄力顶劲，放松，松肩对肘，看。这都行，这回到这边了啊！一左一右，前穿后拜啊！先穿，前穿，搭子手，一穿头，后拜，哎，那往后一撤，一拜步，但是拜是假象，而这儿也削着他。
连劈两掌，连劈二掌，背后劈，转身劈，连传连，一劈，劈他一掌，转点绕他的时候，一劈，劈他，转身你扣步，还转身劈，左右。捞他一掌，嘿，一块抡劈以后，翻身就劈，翻身再劈，往下坐着进。第三掌进步，横推，反臂胯，反臂，踏他，他因为啥？来手绕他的时候，盯住他得绕的时候，裸带他这问子，裸带他牵手，积极来手一裸带，推他，推他肩用腰胯。腰胯推肩，或推他肘，这时候踩住他，反劈胯，这用腰胯进，这时候又乘上力，一左一右，踩着他，横推旋转，用腰胯，横推旋转，反劈胯，反劈他胯，俩脚又扒着劲，通。顶上力，撑住力。第四掌捋腕盖顶，撞过去，往后一扒来。为啥往后扒呢？他这绕他的时候啊，绕敌人的时候，前面来手裸住他，盖顶，这个头顶一盖，一个爆发力，往上一麻子啊，往上一把他不定的甭射了，一左一右绕他。又绕地着，游击战不停地绕他，踩着他，浑身一加强力往下一坐的，后手的劲越大，牵手力越大。第五掌，拖带，顺势一拖带，然后我一坐，双掌撞，绕他就是绕他，绕他以后啊。他来手以后驮着他，这手让他进来，一驮，是往下一带，这手就撞了，左右左右事儿，左拳右转，一个不乏力，又果爆撑着回远，扑他，头顶竖向，身体提纲，缩肩缩胯。第六掌拧腕进步转腰身转他绕他要松开为啥松开呢转身他裸带他以后掌腰身转旋转带他一左一右裸着他腕牵手一打你裸着以后这手往上一穿一定要把中锋中线什么掌都是中锋这穿中姐不明白人工啊穿绕他第七掌眼靠眼肘靠肋撞击他为什么呢这个敌人呢来你绕他的时候后手在后边偷着蹭着他来手以后眼肘挺圆乎的戳击他第八掌上拖下按旋转的时候这手很自然往上拖来手了按他护住软肋护着胯踏着上撑下踏蹲身绕下按一扣步的蹲身走左右身绕他上头承重底下踏住他底下来手来活的踏着护着软肋上着护着天庭要穿绕蹲身走第七落第八落第一掌正劈反劈两人掌
正劈、反劈、反劈，连着他。他因为绕敌人的时候啊，一裸带他，裸带后手紧接着劈了啊，这劈的手脚要合一，手掉脑袋反劈，啊反挂，嘿，啊又反劈，呀，要走出这步伐不要走弓步，弓步变化慢，一左一右，一裸，正劈啊，打半边杆也行啊，龙头盖顶还劈，反劈，还连着他啊，反劈他。第二趟，恶蛇，吐信，连着他，踩着他，嘿，啊，恶蛇吐信，连着他，一裸一带，啊，就削他，反劈啊也行，裸住啊一左右，裸住他，趁他，啊，连着他啊翻着劈他，嘿，口步，翻人劈。探长，翻身劈，顺腕，削头，啊，顺着腕削头，连着他啊，削他，你给他一喝的啊，手的，看啊，给他一喝的，一裸带绕他，绕啊，就绕他，裸带顺着这个腕子，顺着滑道啊，削啊，削他头，前后又整上力，啊，这还不完，啪啊，一左一右。给敌人啊，一松沉的往下，气往下一压，他这个压枪力啊挺关键。第四掌，张扬，匕首，大滑盖，他接他手的时候，啊，往这边一带，张扬，腰头是头是头往上顶，胯往下坐，张扬，啊，大滑盖往下一抻，上下一对八的啊，上下一对八的，横竖啊，走横竖劲儿。一左一右，边走边翻，看准他，嘿，这步伐要蹬地步，啊，重心要稳。第五掌，严守腰身，你顺势的接他，边走边变，一眼。一眼腰身，射着他，啊，连片带咬，这手又踩着他，腰的时候总是掩他这个臂，啊，这手啊圈，我这耍过去，啊，这都有，这手一定要从中节上走，中节不明，半身空嘛，一左一右，啊，哎，扎他，穿，第六掌，裸带，双创他，啊，双创他。顶住他，一裸带，躬身啊，双创啊，双锤创啊，双光锤一，这个关他软肋这个头啊，一左一右就不停的绕，踩这重心啊，有虚实分明，一踩的时候，啊，双锤给他关上，又扒出劲啊，头顶竖向。第七掌，忍耐，掌腕，为啥忍耐掌腕？穿，旋转，左右旋转，啊，转换啊，忍耐，忍在内，掌在外啊，护着啊，转身，啊，不停的旋转，顶着，哎，非得有神行步伐啊，八卦步，要是转不了。第八掌，指腕啊，晕掌，乱换式，乱换式，指腕晕他，他晕他，乱换式，走下这步来呀，很潇洒啊，穿九宫，走，穿，中线顶住他，中线顶住他，因为他乱换式啊，乱换掌嘛。迷惑对方，不停的运转。啊，准错，圈，啊，踏，轻着探着。
就是练神行，练步伐啊，就神行练步伐，走八也行。阴阳韵啊，走出阴阳来啊，旋转。下面把这个八卦掌、六四掌的使用技击，我俩拆解几个重要的。我也走了个穿掌，看，这儿一十字一交叉，一穿掌，虽然踢起啊，踢起就是准备点对方乞丐或者点裆，这都已经穿结了，因为它十字交叉，你穿结落得走啊。这个，看，这不好一穿吗？啊，都撩裆了。一定要蓄力挺进，重心要吹好了，还要有重心踢坦，只要是他往这一破我，咔掉盘黑啊，往下一压，看，又是啊旋转拍他啊，拍进他，不怕随便说，哎看，这要滚动，谁脸上就是他拍上啊，这就打他啊。是个三穿掌啊，看，唰唰唰啊，这手相当快啊，我也是个白鹤亮翅，你看这个是个来，嘿，他还逗我，这嗨，这相当快啊，这我就是削，唰的啊，这个掌法这变化无穷的，随意他什么怎么动啊，嘿，你看了，嗨，我这力大点，就是的削啊，这八卦的位置，我又踩他了。嘿，你看，就我老天，我你看，我给他是个横射拦路，这乞丐，关键是啊，要踏着他，这的力啊，给他一喝的。就等着，好，他相当快，这青山掌，我这就是吓得他都你抖我，横射拦，你，一下子就去，这个手啊，又上下劲儿走，错劲，啊，又手脚合一，身形步伐挺关键，这一踏，啊，我也是个猛虎出动，这一锁他来手了，要往后带他，避去锋芒，把这力躲过去，啊，就是这乞丐这儿。一个力吧，我搂住来，练十万，练十七，你看，练十万，啊，练十七，兜他下巴，这点击他，这手又踩住他，啊，他只要再跑啊，他就都弹。嘿，看，这往上一挂他，啊，一滚动，关键是个那滚动劲啊，他这胯一下子给啊打射了。哎，看啊，这头屏啊，我都给他一下子给弄了。你看这兔头啊，就是手啊，来回来去，上下翻飞。关键在于是功夫啊，有了功夫，使的是很自然，兜不着。你看啊，要近身，啊，要护住，肘不练手不离心啊，看他怎么走，看啊，叼着他。哎呀，这一辈子这个招法子没法说，法无定法，他都别来，看他都别来，这一接搓他踢他就弯他，就是削他，看，哎嘿，他还虚的不怕，你看错为什么要转错呢，他法上力使劲都不怕，这说明是滚动的啊，哎你抖的。看，这一削这腿啊，立刻勾住他，啊，一个力啊，唰！我也得使个前穿后踹，看你看，前穿，看，就是的，虚的，啊，给他个扁踹。
法不定法，碎定面。嘿，他来虚的，虚的不怕，你又看住，好家伙，太厉害啊！那我就得碎定面。对方熟，不怕对方快，你变我变，啊，谁有棍传？你看，嘿，哎，那看住，中锋中线要看住，啊，不怕他多快，你看，就只有中线 hold 住，啊，那手法都没法说。看，啊，看。他这刚才软肋的手已经打出来啊，出来这种，嘿，看，塞他，啊，塞他，这啊，小勾踢。八卦的东西啊，它都是全源于变涨，啊，就是变化，阴阳学说。都不是他切，嗨，你看，他还砍着我来，我这，但是我这儿驮着他来，关键也在内，关键是变化的劲儿，我可以打他筋，我冲他。啊，就是反擦，啊，又胆大心细，啊，看，要进身，那小五吧，也就在这儿，为什么这个手又从这儿穿呢？看，啊，刁腕，你看他踩着也不怕，你看，总给他捆住，哎，啊，准说这是国家，这一踏他都出去，法不定法，不听你动，啊，动就是法，啊，只要你动就是法。嗨，你看，这船长就是滚动，这杵下来啊！看，不怕他骗，不怕他骗，他骗的都是我这准错着进的，进不能等。哎，鼓荡，咔咔，啊，休他，就人的掌腕，哎，看，哈，忽悠，好家伙，看这手了吧？我要不逞着劲。他这个女性，她力也相当大，我非得撑住力，裹包上。看这食指怎么把手指儿腾出来，拿中指支他，这是关键东西啊！随便打他啊，一把力他出去，用中指粘住他，持住他。嘿，结束。上一首结束，收尾。